哥，母牛怀孕几个月能生啊？母牛二百八十天就生了。哦，母牛二百八。哥，我饿了，你饿了先吃点牛肉干子。嗯、快跟我啊，哥，要不回家做饭吃吧？行，嗯，走吧。弟弟，你想吃啥？哥、啊，好久没吃牛舌头了，今天跟弟弟吃牛舌头啊。 牛舌都先洗刷刷，嗯，滴滴水倒，嗯，这些好好洗洗、哦。这个我来，不干活的难受。呵呵那我去点火，嗯，这个像鞋底子，但是卤出来可好吃了，上面有刺儿，扎手呢，洗干净点儿。行、啊、了，嗯、啊。 牛舌头先焯水，嗯，这可满满一锅啊，放点葱姜，再放点四十二度，嗯、焯完水再炖，嗯，来、哎，弟弟，您远点儿，嗯，牛舌头炒好了，老大，好了，弟弟把这个汤倒吧，嗯。 把这个舌苔干掉啊！撕掉这个舌苔，这是个慢活儿啊。舌苔真厚啊！牛舌头终于手术完了，可以下锅了。这个,个，锅好了，挺好的。锅热了，放豆油，姜葱放放。 都把姜放，放，再放点儿，行。好了完了，煮的薯皮把点乱软八糟子全都是放。好了完了，干辣椒放。弟弟快水，嗯。清水，我们的牛舌都下锅。最后一个，一滴,滴冰糖，嗯，放冰糖。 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，哎，好了，再放点大料儿。你看这大料儿，黄豆粒那么大呢。放，今天赶上过大概一个小时就熟了。好、啊，鸡蛋哥哥。嗯。我们的羊群来了<吧>。嗯，过几天我们也该剪羊毛了。嗯。